张组长，你来啦！这边请。哇，那个就是张组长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漂亮，特有气质？真的，浑身上下透露一种俗人勿近的感觉。夏总、嗯，张组长来了。 美女是哪儿来的呀？都快把我魂儿勾走了！沈月、哎，你是怎么认识的？该不会是评估队的吧？哎，我要联系方式。白痴啊你！没看见他抱住夏总吗、啊？不过国外回来的嘛，那是礼节性的拥抱，礼节。好久不见，夏克。怎么是你啊？哎，缘分真奇妙啊！ 秦总特地把我从美国调回来，是有个很看好的 case。点开资料，我居然看到了你的名字。没想到啊，你现在已经是游戏公司的老板了。张思睿，你们先聊，我先去忙了。好好的为什么要改名？ 你可别笑我啊！这几年我一直单身，被人逼着去找了个算命的，说我名字里心太多，才遇不上真爱，所以就改名喽。跟你们说啊，刚才他看夏总的那个眼神，我真是百年的寻回。什么呀？一种感。 就像这个眼底有一百个故事，心里呢有一万句话，但是就只露出么一个尖尖，还透着一股淡淡的孤单寂寞冷，简直就想随时拥他入怀。哎哎哎，你就放过你那狗狗饼干吧啊！我觉得我们现在应该想一个万全的护肤计划。这和护肤有什么关系？夫君的夫、啊。我看还是换一个苹果组长吧，我们人就相识。 评估结果呢也会有失公允。我早就跟秦总说过了，他说老熟人更能多方面评估，是最好不过的安排了。你放心，我会帮你的。王总监，进来一下。一会儿进来那个王总监，评估的相关事宜都由他负责。你就这么不想跟我说话？ 还是说，到现在你还在生我的气呀、啊？你想多了。我听说，你还是单身。不，昨天去接你那个，是我的女朋友，秦月。王总监，哎，夏总，嗯，这个就是评估小组的组长，张组长。 张组长，你好，临时办公室呢？我们提前很久就开始准备了，跟我来吧。哎，我觉得吧，必要时候夏总还是可以出卖一下色相的，没准他一个帅气的微笑就可以让投资款上升一千万。 我相信他有证位，哎、啊，你是不是傻？赢了 t h 赢了投资款，失了夏总怎么办？不会的，我相信他。这位是艾米。夏总考虑到您很多年不在国内了，特意让自己的行政助理艾米这段时间协助您熟悉一下。 昨天来接我的这位是叫邢运吧？啊，我和他挺聊得来的，能让他带我熟悉业务吗？这，呃，邢运现在在 TIG，负责很重要的副本工作，我可以。哎呀，还是问一下夏总吧。没事，现在帮评估组熟悉 TIG 业务情况，尽早决策投资是头等大事，但。 我的个人能力有限，传个话、整理个文件没什么问题。专业性的事也不是什么专业性的事儿，其实就是想请你帮我一个忙。哎，我真是想不明白了，就一个临时办公室，至于从靠垫、台灯到笔记本、杯子，全都买新的吗？还那么难挑。哎呀，这是人家对生活品质的追求。不过他的品味，夏总好像。 哦，我现在知道为什么他让你来伺候了，因为他和你的夏总品味相同。哎，人家刚到这个地方，嗯、人生地不熟的，找我帮个忙很正常嘛，什么伺候呀、啊？嗯、你和艾米不会是对美女天然的敌意吧、哦？哎，买差不多了吧？我等下还有个会呢。我还差一样，我买完就回去。行吧，那我先走了啊。帮我带回去了啊。嗯，拜拜。